好，我们继续在这里看下面一个故障案例。好，这一个故障案例呢，是咱们的一个安卓机出现了一个无铃声的故障现象。打开设置，点击咱们的铃声，发现没有铃声。好，目前完全没有铃声。但是顾客在来的时候呢，给我们提醒的是铃声时有时无。那么对于任何的故障机而言啊，我们首先从简单的入手。首先我们要对扬声器本身去进行测量啊，必须测量它有一个简单的阻值0004。然后我们还可以使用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使用一个电压对咱们的扬声器正极与负极去进行触碰。那么触碰的过程中啊，它应该会产生一个电流才正常。好，有电流产生，扬声器有吱吱吱的响啊，有一个杂音，那就表示我们的扬声器啊初步判断为一个正常的扬声器。而我们在维修的过程中啊，出现了哪一部分的问题，我们要针对哪一部分维修，针对哪一部分维修，你要进哪一部分的材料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对扬声器的两个触角进行测试。对地阻值，第一个角阻值为561，第二个角阻值为无穷大，那么我们现在测量的这两个底角的阻值啊，是来自于咱们的主板。好，来自于咱们的主板。首先我们要测量的是小板本身的通路问题。第一个角目前通往了我们座子的某个角位，第二个角也通往了我们座子的某个角位，那也就代表我们的小板是正常的。下一步我们要测量的是排线，主排线。一般我们的这个扬声器的排线啊，这两个触点啊，它都是挨着的，要么是左右，要么是上下，它不会离得很远。再测另外一个也正常啊。目前我们发现座子排线均有阻值。好，然后我们对应的两个点，主板562，我们的主板上面也有一个正常的阻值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是顾客所描述的一个现象，声音有时候有。那我们把这个排线呢进行重折一下啊，换一个位置测量，我们弯曲的地方不一样，正常，然后再测试开始的点，发现就为无穷大了。所以说咱们这一个案例啊，它就是属于一个排线开路、排线断裂的情况。那如果说顾客比较急的情况下，要急于维修，那我今天在这里呢，大家都懂的一个方法是一个应急的措施。那么这个应急的措施呢，我们可以飞一根长的线就可以解决了。那如果说你要想达到一个稳定，那么我们可以采取更换一条排线来解决问题。我们目前对排线进行多次反复的测量，那我们测量过程中啊，发现它偶尔有阻值对通的状态，偶尔呢没有阻值，处于开路的状态，所以说也造就了咱们的出现声音时有时无。那么这一个方法呢，是咱们在修到这一个无铃声案例里的一个应急的方法啊，我们可以采取这个方法。直接将两条线，一条线用导线
给它对接起来。当然，这个操作步骤大家都会，但是对于一些咱们的新手或者没有手工的，可能在维修的过程中依然解决不了问题。然后这个视频提醒着大家呢，是我们要对症下药啊。是扬声器，我们更换扬声器；是排线，我们维修排线、更换排线；是我们真正的主板问题，我们才去修主板。好，不要拿到任何问题，我们都一味的想着是主板的问题。在此，我们进行组织测量，测量为565、564，两端不对通。好，这样就算修复完美了。我们装上扬声器进行声音的测试。好，我们的声音正常啊，这是一个紧急维修的方法。这个案例相对比较简单，希望对那些初学者能够带来帮助。好，这个案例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